科学定义不了，监控拍得到却抓不到的未知存在。你是否相信它们真的存在？今天我整理了几个真实的目击事件，有的来自普通人的手机镜头，有的来自小镇居民的集体记忆，甚至还有一段神秘的实验室画面。你觉得哪个最离谱？一天晚上，男子发现对面公寓的窗户里传来可疑的动静，他本能地举起手机，对准了窗外镜头里出现的画面，让他整个人僵在原地。那是一只体型巨大的蜘蛛状生物，正悄无声息地沿着建筑物的外墙攀爬。仔细看，它的肢体结构和运动方式都透着某种诡异，让人瞬间联想到那些恐怖故事里描写过的异形存在。更离奇的是，它爬到楼顶后，缓缓从另一侧消失了。有人猜测它是未知的地下洞穴生物，有人觉得这是一场精心策划的视觉骗局，而另一部分人确信自己看到了真正的怪物。夜幕下的城市到底藏着什么？评论区说说你的看法。巴西某个小镇的居民在一夜之间被某种怪异的声音惊醒，那不是普通的动物嚎叫，更像是某种从未听过的低吼，在深夜的巷道里来回震荡。没有人敢推开门去查看，整个小镇陷入了诡异的安静。等到天亮，人们在路中央发现了一样东西，一具残缺的动物遗骸，横躺在马路中间，仿佛经历过一场激烈的搏斗。问题在于，镇上从没人见过这种生物，它属于哪个物种？为什么会出现在这里？那头野猪大小的怪物到底是什么？直到现在，这依然是一个未解之谜。欢迎在评论区猜一猜。永远相信你的直觉，尤其是当他们催促你立刻离开的时候。2015年，一个男人在森林里露营，起初一切都很安静，篝火温暖，四周只有虫鸣。但不久之后，一阵刺耳的噪音打破了夜晚的平静，他立刻意识到那不是普通的野兽，那声音太不正常了。然而，他没有听从内心的警告，而是离开营地四处查看。这正是他最害怕的，在他面前不到10米的地方，站着一个轮廓模糊的人形身影，像在暗中观察他。他看了一眼，吓得转身就跑，丢下所有行李，逃离了那片森林。接下来我要展示的这段影像，可能会让你陷入深深的困惑。有网友拍下了一段监控画面，秘鲁某小镇的厂房附近，一名工人因为偷盗被保安拦下。保安随后调取了闭路电视录像，查看更多细节，但画面里出现的东西让他们所有人都愣住了。一个形状诡异的身影快速掠过工厂外墙，但它几乎是半透明的，像幽灵一样穿过画面。附近就是茂密的林地，有人猜测那个东西就藏在树林深处。从那以后，再也没人知道那个怪物去了哪里。一个男人沿着森林边缘的小路散步，突然注意到灌木丛中有细微的动静。他停下脚步，屏住呼吸，等着那个东西露出来。出现的生物让他百思不得其解，它有着猫一般的身体，却拖着一条细长的尾巴，动作缓慢而随意，完全不理会人的存在。这个男人一时间无法判断这是某个科学实验室逃出来的试验品，还是某种从未被发现的奇异物种。他在树林边缘静静观察了几分钟，然后那生物转身消失在浓密的灌木中。你猜这到底是什么？有人在网上分享了一段短视频，来源和时间一概不明。画面中，一位穿着白大褂的研究员正在检查一只巨大的犬类标本，他的嘴部异常巨大，每颗牙齿几乎都大到超出正常比例。没有人知道这段录像是在哪里拍摄的，但从周围仪器的布置来看，似乎是一间封闭的实验室。有人相信这就是传说中的某种未确认生物被捕获后送进了实验室，也有人猜测这是科学家在某种犬科动物身上进行实验之后的结果。你觉得哪一种更可信？在森林里迷路是一回事儿，但你试过和一头臭鼬猿近距离遭遇吗？有人去德克萨斯州奥斯汀附近的林区探险，不知不觉走得太深，正要原路返回时，他突然感觉到周围有异常响动。他紧张地环顾四周，不远处的树丛后，一头臭鼬猿正在拱地面，似乎是在觅食。那个人吓得站在原地不敢动弹，等那头生物离开后，才悄悄从另一边绕路回去。直到现在，依然没有人确定这到底是什么动物。罗马尼亚某小镇的大雪夜，所有人都躲在屋里不敢出门。但一个男人在深夜听到了奇怪的动静，他在雪地里发现了一串巨大的脚印。那脚印比正常人宽出1倍，形状也完全不像是任何已知动物的蹄印。出于好奇，他循着脚印走到了树林边缘。
就在这时，一个高大的黑色身影从树后闪了出来，缓缓朝他移动。他终于意识到自己做了一个多么错误的决定，转身就跑，头也不回地冲向自己的房子。如果他没有跑，恐怕就没有人能把这个故事讲出来了。有人在密歇根州的林地深处扎营，起初一切都很完美，篝火堆、帐篷、晚餐都准备好了。但就在他准备坐下休息时，一阵沉重的脚步声从远处传来，那脚步声越来越近，像有巨人在附近走动。他警惕地抬起头，竟然真的看到一头体型巨大的原始生物从他帐篷旁边经过，那东西似乎正在寻找食物。那个人吓得大气都不敢出，等那头生物走远后，才悄悄逃离了营地。好了，以上就是今天要分享的几个未确认目击事件。说真的，整理这些素材的时候，我自己都有点后背发凉。你觉得哪个故事最让你毛骨悚然？是公寓外墙上的蜘蛛状生物，还是雪地里那个巨大的黑色身影？又或者你也有过类似的经历？最后强调一下，以上内容均为网络传闻和目击报告整理，本视频纯属虚构创作，仅供娱乐，请勿过度当真。关注猎奇探索号，下期还有更多深夜怪谈和未解之谜，我们不见不散。